时刻站出来了。 失误。 同伴尤西斯啊，有一球差一点没救到，他是使劲的尖叫。那同伴把球救起来之后呢，是由他在底线连续的杀球。一个混双当中的女方来担任这个一分的主攻，最后竟然逼得了对方的失误。哎呀，真是为这个米歇尔斯的精神感到钦佩。这个球，这个比赛。